今天的发烧话题，我们要带大家来看到的是车祸肇事竟然疑似由警方护短吗？这是有科技公司的副总日前违规回转撞上了骑士，虽然协助转院，但是骑士宣告不治之后，家属指控说到派出所做笔录，竟然有分局长到场关心。事后警方还一度帮忙肇事者代为发布声明书，让家属怒控肇事者动用关系来脱罪。不过对此分局长有回应说，当天他轮休，接获朋友电话前往关心，并没有要干涉侦办。宾士休旅车开到一半，无视双黄线，硬是切入对向车道违规回转，但好巧不巧，一台机车被挡住视线，骑士刹车不及，当场被撞飞。但当下人还意识清楚，没想到一度转院救治后，竟然宣告不治。中间过程让死者家属怒控肇事者，想要脱罪。本来是第一时间在动员，他说他有马街的一些关系可以帮我们处理。往生的时候，我们打电话给他，他回电的时候，他就告诉我们他是心肌梗塞走的，我们才觉得好很怪。家属口中的他指的是天虹科技副总罗伟瑞，肇事后一度协助转院，但被害人死亡后诊断证明书上却不见车祸相关字眼。就连双方到派出所做笔录，青浦分局分局长都到场走动关心，甚至有员警问说死者有没有自杀倾向，让家属傻眼，质疑肇事副总动用人脉只想大事化小。我们会觉得他是经过很多的 法律顾问啊，还有一些高人去陪同去关心。对此，医院澄清，车祸第一时间患者在别院就诊，才没有加注。肇事者则表示悲痛，不愿受访。而警方回应意外当下处理状况，因当日本人轮休，接获朋友电话而着便服前往关心，以致家属观感不佳，本人深感抱歉，绝无干涉同仁侦办。但由于警方事后一度又帮肇事者代发声明，澄清死者家属说法与事实不符，后来虽然秒撤回，不过警方变身成为肇事者的代言人，也难怪死者家属担心人民保姆会护短。这是陈讯的报道。